大家好，我是琪琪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莫。欢迎来到小柴玩具屋。十二月有什么好玩的节日呢？当然是圣诞节喽。那我们呢就买了一些圣诞倒数日历。什么叫做倒数日历呢？倒数日历就是这个上面呢有很多小格子，每一个小格子都代表圣诞节前的一天，每个格子里面都有惊喜。今天我们买来的呢是澳大利亚一个非常有名的文具品牌，叫做 Smeagol， 这里面每一个小格子都是惊喜，我们就从第一天拆到第十三天。对，想看我们第二代的话呢，记得订阅我们哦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那我现在呢已经发现了第一天在这里，那我发现第二天就在我这里。那我们就都拆开吧。哇，这是一个有香味的软尺。我这个也是有香味的，是一块橡皮。对，你那个应该是一个小海豚形状的橡皮。对，上面还有它的这个 logo。它这个真的做得很精致，它的质感是很好的，是这种软尺，这种软的。然后呢，上面有不同的图案，然后闻起来是特别香的水果的味道。你闻一下。我的是苹，是葡萄味。哦，对，你的是葡萄味。我这个我还不知道什么哈密瓜吗？反正就是很香，对，香甜的味道，对，也不会伤到手。哇，这个橡皮真的很精致，对，他们每一样东西做的质感都特别好。那我们就接着拆咯。我要拆第三天，那我来拆第四天，在这里。这是什么呢？一个毛茸茸的东西，它应该是一个腕带吧。哇，好漂亮啊。但是也可以当卷尺，也可以当卷尺。对，你看上面会写着它这个名字 Smeagol， 而且是摸起来是软软的这种的。然后你看看，我还没有拆开这个，又像卷尺又像腕带，我把它戴在手上看能不能戴啊。哇哇，可以耶，你看是不是还挺好看的，还挺酷的，很酷。然后如果想把它当卷尺呢，就这样吗？也很好玩。哇，这是一个非常闪亮的彩色铅笔哦，看它的那个笔芯有四种颜色。外面的包装也是四种颜色，是渐变的。对，非常精致的一个彩色铅笔。对对对，上面还有橡皮，很漂亮，很精致哦。那我们继续拆第五天和第六天哦。第六天呢是很漂亮的一个形状的便利贴。彩色的，上面也是有它的这个标志。那我的第五天呢是一根小小的但是非常好看的这个荧光笔。这个荧光笔很好看，而且很方便携带。我们看看是什么颜色的。粉色的。粉色的。哇，好香，你闻一下。哇，好香啊，这个水果的味道很香很香。对，他们好像很多东西这里面都是水果味道的。第七天和第八天是什么呢？我这个呢是一只小狗，可以做笔套的这种，但是看一下它背后可是藏了一把刀的，它是转笔刀小狗。那我的这个你看是什么？小本子吧。对，是一个小本子。然后上面跟这个图案其实有一点点像。对，应该是他们的主题人物配套的。对，上面是各种草莓啊、西瓜啊什么的，然后里面这个小本子还挺厚的。对，那我们就接着拆第九天和第十天咯。我这个应该是一个手机挂绳是吗？应该是的，彩色的。它也不是挂手机的，它可能是对挂学生证，挂一些卡片，就可以用它来挂，还非常好看。这个颜色，对，是很夏天。哇，好想把它戴上，可是下面没有什么东西。我拆出来的这个可就厉害了，它叫做秘密笔，看起来非常的普通，就是一个白色的像荧光笔一样的。然后这边有一个灯，有个小灯哦。所以它是做什么用的呢？做秘密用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比如说我来写一个字，我在白纸上写了两个字，我们现在是看不到的，对吗？对。然后拿这个光一照，哇，我看见了，你写的是小柴。对，不知道看得清楚吗？小柴还挺清楚的。对，我们这样看很清楚。对，这支笔很好玩，很有意思哦，是秘密笔。好，我们来拆十一、十二吧。
先看我这个好了，我这个是一个哇彩虹一样的花瓣的一个橡皮。哇，这个很好看，超漂亮的，像风车一样，特别精致的橡皮。嗯，好，那我来看一下我这个是什么。你这个是咬了一口的巧克力。对，这个巧克力被咬了一口，有什么用处呢？它，哎，哦，哇，这个也是一支笔，它竟然是一支笔，哇，也太漂亮了。那就是一支圆珠笔，但是它的设计也太有意思了，就是它的造型很搞，对，谁也想不到它竟然是一支笔，咬了一口的巧克力。那今天呢还剩一个第十三天，我们来拆拆看里面是什么呢。哇，也是彩色的。哎，这个是一个书签是吗？哇，这个太漂亮了，非常可爱哦。它上面是一个倒过来，对，倒过来，它是一个冰淇淋。哇，这个但是长得像一个小海豹一样，实在是太精致了。对，从来没有看到这么好看的书签，用它做书签都想看书了。今天呢我们拆到的每一个都很惊喜，因为都非常的有质感哦。但是我们不会自己留着，我们决定抽奖送给小柴宝。对，我们要抽取一位幸运的小朋友，送给他这十三天的所有的惊喜哦。只要在今天视频下面留言就有机会中奖哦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拜拜拜拜。小柴知识点之圣诞节，圣诞节又称耶诞节，是西方传统节日，起源于基督教，在每年公历12月25日。圣诞节是一个宗教节，因为把它当作耶稣的诞辰来庆祝，故名耶诞节。大部分的天主教教堂都会先在12月24日的平安夜开始举行活动，然后在12月25日庆祝圣诞节。